来，然后一开始把位置关掉，然后打开开发人员允许模拟位置，一定要开这个，不然那个 GPS 没办法开。然后把地址输入以后搜寻，它就会移动，然后按开始，然后这里又出来 GPS 这边就是 OK 设定好，然后再回去到开发人员，再把你的模拟位置关掉，然后切换到弹珠，然后按参战，然后到这画面就是速度，就是一切。按下去以后，马上跳到设定模拟位置，再跳回来，它就会搜寻，然后就会有，然后就进去，这样就没问题。然后另外一种就是如果我跟刚刚那个没关掉嘛，所以它会变成作弊。这时候设定再把它关掉，再回去，再跳一次，设定模拟位置，进去，这样就又有了。加进去以后，这时候的重点就是飞一次就不用再飞，这边就是再回去设定，这边把它关掉，来打开来，看到取消，可是我现在在搜寻嘛，就不会再跳作弊出来，只要飞一次就可以了，只是这次搜寻会很久。然后，如果这时候你这个位置有打开来，手机的位置打开来的话，它就会又会重新抓你现在的位置，你就要重飞。这真的很久，有对不对？就不用重飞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开关也是差不多的意思，就是这样。